好，多谢馆长介绍，嘛真感谢大家先前今日来参加吼。我想我念咪甲 PPT 转过来我今日的 PPT 会提供互大家，所以大家无要紧吼。就是讲，到时我今日要讲的一寡连结嘛是，迄个拢会，就是伫 PPT 拢有吼，所以大家就是较点会当认真听当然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我就是用 PPT 讲袂切来切去吼，安尼较袂影响到规个进行。等我一个，我甲我的画面分享。教授，你要较大声一丝丝啦。好，安尼敢听会清楚？好，有，会使。好，我今日要讲的是台语线顶资源的介绍吼。当然就是就我知影的一寡物件，甲大家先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当然大家若有时间，其实会当好好去运用而且嘛会当，无你看嘛会当做一寡贡献吼。袂叮当。好，我念的要讲的有分3个部分吼。当然一开始真简单，甲台语甲华语做一个真简单的比较吼。过来主要是要讲咱有一寡书店甲医疗的资源伫线顶吼。第3个部分就是阁有其他，包括咱讲 YouTube 吼、FB 吼，遮的一寡资源。好，我真简单讲吼，就是讲咱讲台语到底有几个音吼，还是华语有几个音吼？当然每一本书店伊讲的数量无一定共款吼，伊收的音无一定共款，但普遍来讲吼，大概咱讲台语的部分大概有2700外音吼，华语大概有1300外音吼。所以咱安尼看，就是咱知影讲台语的音是有差不多定倍吼，所以咱要表达，咱要用台语要表达一个概念的时阵吼，咱正常来讲，咱就会当比华语用较低的音音节来去表达吼。好下骹即个平均时长，其实是以前阮伫做计算机方面统计的时阵，大概了到一个数字，就是讲我用真侪语料去看吼，比如讲一个词安尼看起有几拢都有几字嘛吼，内底有几个词吼，因为有时咱一个词2字，有时一个词3字，有时1字吼。咱台语差不多1.4吼。迄个华语头2字吼，所以咱知影讲，其实咱会当用较缩节的迄个讲法吼，去表达咱的概念，至少咱甲华语比起来吼。好，咱来看迄个汉字的部分，因为咱即摆就是咱可能就是用迄个教育部的标准来看汉字，因为咱知影以前过去真长的时间，咱的汉字的迄个书写吼，无遐尼一致吼。当然就是讲，咱即摆透过教育部，基本上慢慢行向一致吼。好，迄个以同款发音的汉字来讲吼，比如讲台语一个音吼，有几个汉字，甲华语一个音有几个汉字。咱当然知影华语，因为伊的音会当发的音较少嘛，所以伊负担的汉字就较侪吼。当然我这边是摕一寡例来看，比如讲我用干字典去查伊吼，即个音。伊都拢总有31个音吼，但是我若用迄个华语迄个意吼去查，伊有找到116个吼。这是迄个干字典吼，线顶的干字典找到，伊讲有31篇吼。这是我用迄个教育部的华语词典吼。伊是其实就是我用意去查的时候，伊就是甲迄个单字的词吼，单字的放在上头前吼，所以你看伊排到116吼，表示伊就是发作意即个音吼。教育部的词典就收116字吼。好，咱来看迄个，假使咱讲同一个汉字吼，假使咱用汉字去书写吼，书写不管写台语还是华语吼，咱看伊的发音来讲吼，咱会发现即马变做台语的发音着一字吼，迄个发音会较济吼。这是真久以前算的吼，就是讲咱平均凊彩找一个台语的汉字吼。大概都有2个音吼，平均起来吼。若以常用字来讲，较常用的字，伊讲较侪吼。这是迄个咱用教育部词典去找到的字吼。这个长这字吼，这个汉字其实若照包括腔口吼，包括无同的讲法吼，你看拢总有8个音吼，我就买一个了。迄个相信的相同款吼，伊嘛有8个音吼。当然有的是腔口的差异吼，有的是其他的问题吼。
吼，啊，咱若看，因为咱知影讲，咱有文配遗托啊，个腔口的问题，吼，所以伊一开始吼，咱讲华语即个语吼，华语敢若应该一个音吼，就是读语嘛，啊，第二字吼清吼，华语嘛是读敢若清即个音吼，但是咱看台语吼，约甲约吼，咱就是知影文配遗托吼。迄个青吼，青甲青是迄个腔口的差异吼，咱就知影讲有真侪迄种情形吼。好，后来我就要介绍书店的部分吼，我较顶下会介绍3本线顶书店吼，其实迄个第2本其实是10几本吼，吼，教部书店可能是定真侪先前拢捌用过吼。伊目前的书条是超25000外条吼。当然，以一本较完整的书店的角度来讲，伊其实无够吼。总是就是讲，慢慢这段时间慢慢佫有一个意思会慢慢增加吼。好，我相信大家若假使大家伫教现场吼，其实嘛会当鼓励囡仔家己来查吼。上简单就是讲，假使伊对台语汉字还是罗马字较无熟的时阵，其实咱就用华语去查，比如讲这是比如讲华语讲青蛙吼，台语要怎讲吼，咱就会当经对应华语吼，用青蛙去查吼。以教部书店来讲，有查到即几个数嘛吼。好，好，过来下面我要讲的即个书店，较顶下我会讲较济一寡吼。这本书店算少年人吼，伊就是甲一寡现有的资源，包括因找一寡纸本的物件，佮甲遮内底的语词做一寡拍字吼，拍字了慢慢伫增加吼。这个书店其实到时内容会愈来愈多吼。伊目前后壁有11本书店吼，是所以等于是整合的界面。目前伊讲的书条是有33万书吼，当然有的。这个书吼，这本书店有，迄本书店有但伊就加起来，目前提供的这个查询的会当查的书，拢总有33万外条书，书条吼。咱若看伊遮列吼，伊遮其实敢若列10本吼，因为还佫有第11本是最近才入去的，伊还未写伫内底吼。好，咱若看第1个、第2个、第2点吼，第5个教育部吼，连教育部的书店伊嘛有放入去吼，监理店爱台语吼。爱台语定来讲吼，其实就是讲，咱看下头即5本书店是咱线顶找到的吼。当然因为每一本线顶书店会当查询的方式无完全同款，所以伊其实提供一个相对方便的一个界面吼，也是讲你一遍查一遍吼，伊都10几本书店拢甲你查掉吼，所以相对是方便的吼。看迄个第10本迄个台湾事务名类吼。伊是迄个日本人做的吼，佐佐木顺一。以前咱做日本统治的时阵吼，日本一寡实务学家吼，因伫整理这物件，伊迄阵当然无华语吼，就讲即个实务无华语，伊就是合名吼，就讲即个实务不管是树啊、啥物啊、花啊吼，伊甲迄个名合名列出来吼，日语安怎讲？若即个名吼，即个。是不吼，伊有台语名吼，伊就甲台语名列出来吼，也是讲客语名列出来吼，也是讲台湾族的，也是迄个阿美式的吼，伊就甲迄个每一种伊有收集到的拢有列出来吼，相对多。当然伊可能这边是当你整理，所以你看伊的字数的数量才1000外哦，其实伊还佫有真济吼，因可能慢慢来做吼。好，迄个伊若入去咱看到的界面是先做安尼吼。可能在座有一寡先前已经用过吼，我真简单讲一下吼。伊基本上就是有白话字，就是咱讲的教会罗马字吼，嘛有迄个教育部的大陆吼。伊这边有写啥物数字式，甲后壁无写吼。简单讲就是讲，假使你若无要拍声调符号吼，就是直接用数字去代表声调的时阵，咱就是用迄个数字式的拍吼。你若要拍迄个调符吼，声调符号你就用原来迄个白话字甲教育部吼。伊有一寡指引吼，就是讲要安怎找吼？你看迄个正边即个所在有一个安怎找吼？当然我先讲，伊是用教会罗马字吼，
所以伊个主题吼，找台语吼是用教育嘛。但伊其实内底列的时阵，就是有列大陆加迄个白话字拢有列吼。好啊，咱拄则看有一个重点，就是因为伊有英文的词典吼。咱看迄个第3本甲第4本吼，有一个迄个马里诺迄个马里诺吼天主教系统啊，因捌伫1970年初迄个时阵吼，因甲长老教会合作要写迄个红皮圣经吼，因为咱早进前的迄个别个圣经，因为伊有较侪是迄个下门腔吼下门音，所以因迄阵有一个心愿，就是要用台中的腔口吼，台湾特别是台中的腔口来写圣经吼，啊真可惜就是迄本圣经拄啊用好了。迄个国民党就甲没收吼，啊，所以其实是无啥物流通吼啊。我讲马里诺基本上就是一个伊教系统，但因就是迄个修士吼，因天主教系统，要来台湾传教，因会先互伊伫马里诺语言中心先学一档的台语吼，啊了因是一对一的教学吼，就是教伊台语安怎讲吼，啊了再去传道吼，好啊，因为即本书典。嘛是真可惜吼，伊感觉是出版的所在是台北语文学院吼，即摆我找无即个单位吼，伊咧写的是安尼。啊，但是伊到就是伊出版的时阵嘛同款吼，就是国民党甲禁止吼，所以后来即本书典是伫香港发行吼，啊当然后来改严了，咱才有机会看到遮个物件吼。啊，我要讲就讲，因为遮是。台语书英语解说吼，其实迄个马里诺其实有英台甲台英吼，拢有吼因为所以咱若用迄个找台语查吼，你会发现讲伊的查询界面有一个对应英文吼，所以咱其实是会当用英文来去查台语书吼，假使大家有趣味，会当试看觅吼，因为这是相对较少吼。所以假使咱要推测台语吼，有一寡家长若感觉讲，吼。迄个伊甲学英语较好，咱其实也讲，即个物件其实咱会当透过英语去对台语吼。好，这是拄则用迄个地理卷式吼去查的吼，伊咱查到伊内底一寡吼，你看伊就讲用即个去查的时阵，看到伊有找到其中2本吼，找到遮语书吼。好，咱就去所以你若看伊白话字，伊有写白话字嘛吼，嘛有写迄个。教无台路吼，2种拢有。我这边无截图吼，就是讲，假使你若要搁看较进一步的物件，会当规个上课证据吼看会到。好，这个部分可能大家看起来会感觉较艰苦，其实伊这是最近才出来吼，伊有一寡。我感觉伊有一寡真好的查询的功能，假使咱大家若有趣味，都会当去试看觅。毋过因为这讲甲伤过诱惑，就讲假使大家有需要的时阵，到时会当去迄个，就是伊迄个安怎找吼，安怎找遐有甲你讲，就是有列出遮的物件。伊有一寡咱看起来小可奇怪符号吼，比如讲伊遮有4种符号嘛，过来，佫有一寡符号吼。好，我顶下这边有找一个例吼。我这边举一个例吼，就是我用汉字去查吼，我要查什么球吼，什么球的吼，所以我拍一个迄个钱的符号伫后壁，表示讲这个球，这字是伫这个词上尾溜吼，上尾溜的所在。好，咱来看查询的结果吼。这因为我以前嘛定来爱用这个来讲吼。好。咱来看吼，咱可能才有一个错误，我已经甲因讲啊，因可能以后会改吼，就是因甲迄个 NN 吼，因为英文的 tennis 吼 ，NN 伊就甲伊变做拼音吼，无因这因可能以后会改吼。好，我是要找迄个什么球吼，讲日本时代，因为这是第2大书典的找到的结果吼，咱看到伊迄阵有讲到安怎讲吼，比如讲网球 ，OK 吼，咱可能有诶先前是讲 tennis 吼，直接照日语过来吼。好，铅球，也有写弄球嘛，好，我这边简单讲，就讲第2大书典，1931年甲1932年出版的第2大书典，
伊相对是较完备的词典吼，伊拢都有9万外词啊。毋过当然后来转写做台语第一页的时阵，其实即马目前是7万词左右吼。好啊，伊原来是俚语解说吼，啊，迄个俚语佫是古日语吼，所以当初林俊玉长老吼，伊就是规心做这吼，舞几落档吼，甲遮物件翻做台文，其实贡献真大吼，而且拢甲上网吼。好啊，弄球吼，已经有叫成球，对啊，你看起来都敢若一个名称嘛吼，迄个拍球吼。好，野球吼，野球伊迄阵有讲到，迄阵是日本的用语吼，等于咱就是照日本的俚语汉字吼，咱就直接照台语通吼变野球吼，有即个词吼。好，再佫有一个高球吼，曲棍球吼。当然我细汉知影曲棍球吼，当然即摆较无时行吼，但是嘛毋知影台语要安怎讲啊吼。啊，即边有讲，日本时代咱台湾其实有即个物件吼，有即种球类运动，而且咱叫做高球吼。啊，即边当然大家知影讲，伊的汉字吼，伊当初做的时阵，伊汉字有诶就是为家己大词典内底的汉字吼，啊有诶会去做一寡调整吼，啊所以伊甲迄个教育部的汉字无完全一致吼，这大概你要清楚者吼。啊，迄个骹球你看吼，这无问题吼，骹球咱即马知影吼。好，再有一个轻球吼，轻球，咱看迄个。咱即马当然讲篮球吼，篮球伊嘛有吼，伊其实嘛有即个词吼。迄个轻嘛吼，一个轻吼，咱要甲球甲落入去吼。好，弄球，咱拄则讲有传球嘛，嘛会使讲弄球吼。好，过来，吼，你看伊个落长吼，再佫有一个特别词吼，山球吼。咱即马可能较侪人是讲高尔夫吼，但是日本时代咱其实台湾人已经有即种运动，而且甲叫做山球吼，可能伫山顶拍球嘛吼。好，再有个独球吼。我感觉这个一个真趣味的现象吼。当然我拄则大家当注意讲我是安怎查吼，因为我若干那拍一个球吼，可能迄个词球啥物啊，球星啊，球啥物球洞啊，啥物拢会出来吼。我就是要限定讲，我希望较少一寡吼，我甲限定讲，即个是出现伫即个词的上尾溜吼，我拍一个即个做记号吼。好，所以即个词典好用吼，我感觉咱会当算真侪物件吼。好，我过来看者，大家看莫着惊吼。即个我是要安怎查吼？伊即个写法是安尼吼。比如讲，我要找红吼，咱知影台语有一种形容词就是 ABB 嘛吼，红记记、红拍拍、红讲讲、红啥物吼，白泡泡、白啥物乌嗦嗦、乌坎坎吼，类似这个词吼 ABB 吼。因为咱若所以我即个写法是安尼吼，我讲我要红吼，即个符合大家小知影者，伊意思就是讲吼，有一字吼，伊重复吼，重复2遍吼，而且即个红是伫上头前吼，好，这是伊迄个符合，就是讲咱拄则讲伊迄个安怎用伊安怎找伊有一寡指引吼，伫写吼。好，咱来看结果是安怎吼。这是伊内底找到台字典吼，台字大词典内底伊拢总有10笔。当然，第一笔可能毋是我要爱吼，伊是红是3个面的嘛吼。但是看起来其他9个是我要爱吼，红珠珠、红憨憨、红黑黑吼，遮物件红记记、红讲讲吼。好，当然伊是一边做一摆，就是在本词典拢查嘛吼。我无总列出来啦吼。这是教部词典吼，目前教部词典就是2个吼，红记记、红讲讲吼。好，大家若有趣味的，咱查看觅，包括迄个放伫后壁的吼，或者就是用迄个钱的符号吼，嘛是用拄则咱看到即个符号吼。比如讲，我若要查什么准吼，四准啊、二准啊吼，你就会当拍迄个准拍伫后壁吼。当然你可能假使你拍 TSUN 第3吼，你就是选迄个教部罗马字吼。因为这个红多白话，因为伊有些是红白话字啦吼，所以我就迄阵无改吼。就讲你莫拍即个模啊，即个符号，迄个先拍即个就是括号遮到一遮吼，后壁拍一个准吼，拍一个钱吼。你会当试看觅，到时你就会找到迄个什么准吼，四准啊、二准啊，这个数吼。好，当然伊佫会当找种 AABB 吼。
ABAB 吼，就是讲咱有一寡书是塔书嘛吼，伊有迄种功能会当查吼。这以前因为我本身是学电脑的吼，当初是我本来读啊真怀疑人生吼，后来就是因为后来就找到一条路，就是迄个计算语言通吼，就是讲用电脑来处理语言吼因为我迄阵对台语有趣味，所以就行这条路吼。迄阵一开始当然台语无资源的时候，我是先去学华语迄边学技术。我迄阵伫中央研究院资讯科学研究所有一个数科小组、词库小组吼，伫遐食头路的时阵，迄阵阮一入去吼，因咧就是做语言分析的人，因需要一个技师吼，就是要找一寡艺术的技师。因其实上大要求就是因要找迄种 AA 啊、AAA 啊、ABAB、AABB 迄种 pattern 吼。好当然迄阵就是写迄种物件，互因写一个系统，互因去找遮个资料。好，把时间好。这个是要甲大家讲，伊还有另外一个功能，拍一个迄个100%的符号，100%迄个符号，伊就是假使你对声调无熟吼，伊就甲你所有声调拢列出来吼。好，你看伊这伫监字顶，伊就找到146笔吼。咱当然我这边因为伊有几落页嘛，所以我就无看吼。伊其实咱若看，咱若拄则用迄个符号拍的时阵，伊就甲假使有吼，比如讲第2声、第3声、第5声、第7声，个 H 的第4声、第8声，是迄个不得个的吼，伊若找着，伊拢甲你列出来吼。所以假使咱对声调把无遐尼好势的时阵，咱会当用即个方式去查看觅吼。好。过来，咱讲爱台语吼，当然爱台语伊一寡物件有放咧找台语内底吼，就是迄个伊内底的词条。毋过因为爱台语是一个，我感觉伊是一个真新的物件吼，而且伊有一个上大的好处，就是讲咱一般的词典就是死的吼。我讲死的，就是讲伊的词条就固定啊吼。好，伊线顶就有一个好处，伊爱台语当然毋是实体纸本的词典吼，伊是线顶的词典，所以你其实会当推荐讲，这个词要安怎讲吼？通常这边较侪人是，比如讲一个华语词吼，咱想讲，台语要安怎讲吼？会去遐查看觅吼，而且大家拢会当提供吼。好，所以咱有一寡新的艺术会当伫遐试看觅吼。好，这是举一个例吼，比如讲，咱以前做运动的伏地挺身、仰卧起坐吼，台语要安怎讲吼？好当然有一寡少数词典有吼，即台华词典有一寡词吼，当初嘛是听人讲，我甲加入去的啦吼。一开始原来迄个词典顶完无吼。好大家若有感觉即个讲法有其他的讲法的时阵吼，你会当家己提供。你看遮有一寡出处吼，柯建辉老师吼，还是讲有诶就是无露名吼，就是你有提供就是无露名，伊就写无人嘛吼。好你买当投票吼，你看即几个吼，即几个讲法吼，你就每一个拢会当投票，你感觉安尼讲会使吼，安尼怪吼，你会当投票。所以你看伊排列的方法吼，可能过一段时间无你甲排列迄个无共吼，因为伊就是甲迄个人感觉好诶吼，迄个票数上悬诶，伊排咧上头前吼，所以。那过一段时间来，无你会变吼。但是我感觉这是一个真大好处。比如讲，咱讲汉堡要安怎讲吼，比如这吼，还是讲迄个防晒乳吼，大家拢有趣味，拢会在查看觅，拢有人提供一寡想法伫遮。我相信大家若咱知影一寡新的词吼，新的语词假使教育部有亲像日本吼，日本的文部省因对迄个新的语词有一寡规范吼，因会去讨论吼甲定出来吼，应用卡吼片假名去处理新的语词嘛吼。咱台语目前无即个机制吼，毋过我感觉这至少是一个民间吼，咱会当对一寡咱较无伫讲的一寡词吼，咱可能习惯是借用华语，但是咱生活佫会用到一寡语词吼，咱会当透过即个所在来做一寡讨论吼。好，我顺便讲到遮吼，过来要讲迄个医疗的部分。好，我要讲的是，其实教育部就是咱讲进前为杜正成部长了后，吼，开始杀本土语言的物件了后，其实教育部
过去十几档拢有咧做代志吼，其实拢有做一寡物件吼。当然有可能有诶人会感觉有较慢吼，但是不管怎伊真正有认真咧做吼。啊，咱讲诶医疗包括书面语吼，包括语音诶迄个口语吼，语音诶医疗课吼，拢有开始咧做吼。啊，当然因诶动作有较慢吼，可能迄个资源毋是讲投入遮济吼，就是开始伫哪做吼，未公开出来吼。啊，当然咱会期待到时遮物件出来，对咱诶推展有一寡帮助吼。因为以前我开始伫做，就是做计算机学诶时阵吼，咱伫看世界各国诶发展吼，尤其是强势语言吼，因为国家通常真侪是国家会出真侪资源吼。伫处理即个语言吼，至少新收集语料吼。咱伫1960年代就看到英语吼，因是大学的研究中心吼，啊内底可能一个中心，啊内底可能10-20个研究人员吼，啊真侪助理啊安怎吼，啊就去做吼，做迄个新收集100万词的一个语料库吼，过来到1989年代1000万以上啊吼。即马2000年以后，因的强调就是Gigawatt吼，就是即个语料库至少10亿吼，10亿的语料吼伫内底吼。因为咱收集愈侪语料，咱要对即个语言的一寡语言现象吼，一寡技术的表现，咱就看会出来吼。好，啊当然迄个书面语语料库即个听主任老师进前有演讲嘛吼，咱这边即个系列吼，伊其实。即个计划另外一个目标就是，因为咱知影迄个，咱即马教育部认证考试有 ABC 3卷吼，吼啊，都有人会质疑一个问题，啥物事要放在 A 卷吼，就像即个书会当出现伫 B 卷啊 C 卷吼，还是倒位无吼？比如讲即个书若较困难，伊可能敢会当出伫 C 卷，袂当出伫 B 还是 A 内底吼，无应该出现吼。啊，但即个标准是啥物吼？目前教育部讲袂出来吼，啊所以。即个目标其实是要建立一个较大的语料了，咱会当做对迄个思虑的分级做一个辅助吼，就是可能咱以后咱要学台语的语词吼，咱知影这是倒一级的吼，咱会当安尼用吼。比如讲咱学英语嘛，知影有啥物基本的500词啊，基本的500字啊、7000字啊，即种物件吼，类似安尼的物件。好，啊，语料库当去做吼，嘛是拄开始做吼，目前就是。起步尔吼，咱其实会当期待吼。啊，这边过来讲的是讲线顶的物件吼。我当然先讲教育部提供的资料吼，拢伫网络顶管。当然，伊感觉较可惜，就讲教育部其实是甲这资料拢有上网吼。啊，上网大概都是 PDF 形式吼，所以咱相对要查询的时阵无遐尼好查，但是就是有这物件吼。好啊，迄个教育部即个大企文学奖吼，其实伫2009年开始都每2档办一遍吼，所以今年年底应该都各会出来吼。嘿，啊伊有分诗、散文、小说吼，啊分组吼，所以伊这种的作品，其实过去10几档累积落来嘛袂少物件吼。好啊，这我这边是有做连结，所以到时若大家摕到迄个 PPT 吼，你就是点迄个90步啊100，迄点落去，你其实就会当连到迄个网站去啊，吼。好啊，这是迄个同款教育部的电子报吼，有一个阅读越懂闽客语吼，这个专栏吼，伊这个专栏是逐礼拜吼，2是拜几个拜4的款吼，逐礼拜4出2篇吼。好，所以咱看到这个讲册刀啊，甲什么这吼，这都是一篇是台语的文章，一篇是客语的文章，吼。伊逐礼拜拢是2篇，吼。好啊，伊其实个，因为我这页面我有甲放大吼，所以因为了要看清啊，伊其实这个 PDF 档案的正边有一个迄个，就是有迄个几粒星啦，吼，几粒星吼，就是讲一星就是可能较初级的吼，啊，若意思有较深的，伊就可能青较侪吼。吼，伊逐礼拜一篇哦，所以伊其实这嘛累积10几档啊，吼，我会记得2008年、2009年，差迄卡头啊，吼，都开始啊，吼，都一直延续落来。
啊，即个文章的篇幅大概都是，就差我迄个咱迄个国赛台语朗读迄个篇幅吼，可能500-700字左右吼，大约是安尼吼，短安尼。吼，全国语文竞赛吼，这大家真侪人拢知影吼。我会记的是，就是差2006年吼，2016年吼，迄个105年，差迄个卡巴就是。逐年迄个逐年的迄个朗读文章拢是新的吼，进前可能伊会重复用嘛吼，就是比如讲，即篇是迄个100年的迄个国小组的吼，可能过当年吼，伊变做国中组的某一篇篇目吼，但后来就是有中文吼，中国逐年拢有新的文章出来吼，所以伊拢会挂伫网络顶悬吼。一开始当然因为每一个县市主办的单位无共吼，伊拢挂伫每一个县市的网站我会记为即马新的就是因为教育部拢有管吼，伊就是继续拢共款就是逐年拢挂伫教育部的网站嘛吼，所以即马相对较好找吼。当然伊就是 Word 档案甲 PDF 吼，共款就是歹查啦吼。好这是今年的网站吼，叫做一寡迄个篇目嘛，拢已经出来啊。好这是讲实在，这是我做的吼。其实我迄阵做真简单，因为咱知影迄个金安出版社拢会真好心嘛，拢会录一寡声音档案吼。以前会拄着是讲，敢若过当年吼，过几年了，进前的较好找吼。所以我迄阵其实是因为有收集吼，所以我就逐年甲藏起来吼。这边就是有两个连结嘛吼，你若看到每一条拢有2个连结吼，所以就是甲以前为90几年迄阵到即马吼，拢甲藏起来。就是比如讲篇目这边吼，你若试落吼，伊就是 PDF 的档案吼，声音档案点落去就声音档案吼，所以你会当哪看哪听吼。当然我即马都无要展示互大家看吼，就是讲你若点落去，迄个 PDF 档案就会当看吼。好。过来，即个台文语词检测系统，这国在以前吼，2003年迄阵，就是我开始做一寡台语的一寡服务的时阵，线顶的一寡服务的时阵，迄阵伫想，因为进前伫华语吼，我讲我伫中英语做的时阵，就是因有提供，就是开发一个系统吼，要互迄个对迄个语言研究的人吼，因要去对即个语词。有啥物现象吼？要去整理的时阵吼，提供一个类似即种物件吼，英文叫做 concordance 吼，有人讲 keyword in context 吼 ，quick 吼 ，KWIC 吼，拢有吼。基本上伊就是甲你要查的物件放伫我找到的物件上中吼，伊先煞甲伊找到即个词的正下文吼。展示互你看吼，安尼的时阵，咱要看即个语言即个词安怎使用，咱就较清楚吼。好，我这边收集的基本上咱知影背后就是要有一寡语料吼。迄阵的语料，当然我用较简单的方式，毋是真正常的方式，因为正常方式就是你爱取得授权吼。咱即摆伫做遮个物件，拢爱有授权吼。迄阵其实是透过台语文刊物台语文刊物的编辑吼。甲伊讲，因为我想要做即个物件，而且即个物件就是要互大家免费使用吼。所以是因迄边提供我一寡语料吼。当然后来有一寡计划，也是啥物，陆续我有搁补一寡物件吼。但一阵仔无用啦吼。内底迄个汉罗的部分都500多万音节吼，500多万字的资料吼。迄个罗马字的部分有。全罗马字的有差300多万吼，所以等讲至少会当查询一寡物件吼，比如讲我用录像这个书来查，伊就会当找到吼。当然就是讲伊把这个录像放伫上中吼，正下文正下文咱看到。当然我需要讲的讲，伊写的字可能无完全照教育部的规范吼。第二是因为罗马字是迄个教会罗马字吼，白话字。是因为迄个时阵大陆还未出来吼。第二是对我语料的收集的时阵吼。第二就是迄个迄阵的汉字，因为迄阵教育部的规范嘛还未出来嘛吼。好，这就是这当然告诉大家对一寡语词吼有一寡
毋知要哪用吼，这上简单诶。咱看到，也是讲你要找例句吼，即边至少会当找有啥，因为咱要讲一个事要讲例句吼，咱就会为头壳去想一句话出来嘛吼。但是用这等于说你会当参考啊，那了去改嘛好吼，会较方便吼。好啊，这个是台文馆迄边的一个计划吼，台湾民间文学歌册资料库。这是迄个施炳华教授吼，施炳华教授大家若对有熟悉，伊超一生的职业就是伫做歌册教主吼。啊，伊当然迄阵退休了，伊等于甲伊的一寡经验物件，透过即个机会，甲伊拢真侪拢上网去吼，上网吼。好，即个网站当然还佫活咧吼，伫迄个台文馆的网站吼。啊，我这边甲大家讲，伊都会当专门去敲找吼。比如讲，我要找着同即个词吼，伫歌册内底出现伫倒位吼，是毋是有出现啊？伫倒位出现哦？伊只有一个敲找吼，伊要找伊即个系统吼，伊敢若讲你若要看伊内底文本，伊敢若有50几本歌册伫内底吼，你就是点欣赏即个所在吼，点入去会当看吼。啊若敲找即个所在，比如讲我就是找我找一个词吼，啊伊显示会当顶个也是做评正评吼，就是汉字甲罗马字吼。吼，啊伊共款有迄个白话字甲大陆吼两种选择，互大家选。吼，这是猜到结果吼。啊，你看我伊找到伊就用红色字标记出来嘛吼，真录痛吼，所以咱知影录痛就是形容词吼。好啊，迄个你看伊个铁图正边会较吼，铁图因为伊迄个时阵吼，迄个铁都拍袂出来吼，所以伊迄阵是用图片吼。当然咱知影即马铁图即个铁无问题啊吼，Unicode 已经修入去啊。吼，拄则迄个见到有讲迄个汉字的问题吼。我承认汉字确实是一个相对较费气的代志吼。啊，毋过因为时势一直过来吼，因为真侪字慢慢入去 Unicode 吼，当然即个问题慢慢会愈来愈少啦吼。好，啊，这是迄个嘛是台文馆的系统吼，台语文所谓典藏资料库。啊，当初是我去进行的计划吼，啊，迄个网页真歹看吼，恁多多包涵吼。这个进前是李兴忠教授吼，李兴忠教授伊嘛已经退休啊吼。进前有来，有讲嘛吼，这边系列的讲座嘛有伊吼。啊，迄个当初伊用4年的时间做迄个白话字的文学作品的一寡整理吼。啊，伊迄阵其实用真侪功夫加真侪透过教会系统吼去收真侪咱以前无受到重视一寡已经绝版的一寡白话字的出版品吼。啊，了当然伊因为是文学馆的计划，所以伊甲内底较有文学性的文章吼，伊当然干那抽一寡拍字吼。啊，当然迄个计划线都既然报告交出去就无啊。但是迄阵伊有提醒迄个台文馆讲，希望以后有一个后续的一个计划，当甲这物件拢上网吼。啊，所以后来就是我有即个机会做即个部分吼。啊，即个部分当然伊分无同的时代的文本吼，啊，包括无同的文类吼。好啊，我这边是要展示讲，即个系统会当共款会当专门去查吼。比如讲，我要查有血吼，有血即个词吼，有是第二声吼，毋是第三声吼，是有血吼。好，我当然我用罗马字查嘛会使吼，用汉字查嘛会使吼。好，伊就会甲你讲，你看到伊讲，专门包含即个有血即个词的吼，伊遮侪篇吼。好，啊，当然你会当凊彩点其中一篇入去吼。啊，我另外展示的是迄个用迄个赖人生吼，影你听过通世间内底吼，就是甲点落去吼，伊其实就是迄个文本吼，文本就是当然伊就倒边就是罗马字，正边是汉字吼。我甲伊放大吼，所以敢若出一部分吼，伊共款你就会当看到即个词吼，就讲伊无像咱拄则讲迄个语词检测吼，是甲有迄放在上中啊正下文，但伊就讲甲即段吼，就是拢看会到吼，你会当看到规段的文章吼，就找到即个词吼。好，当然你若有趣味，你嘛会当入去内底一篇网点吼，网欣赏吼，就是无啥物目的，就是凊彩点吼，卖使吼，伊只有一个迄个随机选阅吼，有无？你点落去就凊彩拣一篇互你吼，就讲你若毋知要读啥物吼，伊内底有256万字的文本吼，
汉罗250万吼，啊，相对的罗马尼共款256万字吼，所以加起来500多万字吼，不加济吼。好，过来，我会把时间啊。好，这是台湾民间文学馆，这个物件毋知大家有听过无？这差不多伫迄个解严的时阵吼，解严迄几年有迄阵清华中文学所有一个教授吴万川吼，已经嘛退休真久啊吼。当初就是伊做民间文学，就是等于是透过每一个县市的乡镇市吼、民政科吼、民政科吼、去找一寡在地老人吼，都听因讲故事吼，不管是讲故事还是唱歌吼，还是讲一寡传说故事啊，迄个七里啊吼，拢好吼，啊俗语又好吼，啊就是甲因录音了，一个乡镇做，啊录音起来啊了去整理吼，啊我进前捌做过伊的助理，因为迄阵有请我盗用吼，因可能摕较歹做互我做吼，我其实迄阵录音带听吼，有一半以上是。就是无法度定稿，等于讲伊讲的一个故事，你可能一寡听有，但一寡字就是看我找吼，都毋知影伊伫讲啥物吼。啊，当然迄个物件后来定稿了，都无出版啦吼，就是讲因为无法度去确定迄伊到底伫讲啥吼。你看吼，啊，但伊迄量真侪吼，我会记得出加起来这拢总出超过100本有吼。每一个乡镇市，啊，当然后来就是罗洪珠老师吼，等于可就已经过身啦吼，伊伫原地大学嘛吼。原子大学啊，伊就是甲这物件数位化数位化了啊。即马即个伊过身了，其实即个网站有继续伫维护，即马是放伫台大图书馆吼。好，共款吼以即个网站来讲吼，就是你为即个文学作品赏识即个所在点落去，啊，伊内底佫有就是下骹即个画面会出来吼，啊，看到遮有一个专门检测吼。咱共款拍落去伊就去找着讲，伊拢找着13笔吼，这资料内底拢找着13笔啊，伫倒位采集的啊是台语也是客语的文体是啥物这是一寡资料啊，当然伊这是因为拢是迄种七里啊迄种四句联啊迄种物件所以比如讲伊就讲着几个，咱若佫点落去伊就是一篇内底伊会甲你讲。佢哋伊采集的是内容是啥物啊，迄个出处是伫倒位拢会写互大家这是保障真侪物件。好，这个是迄个李庆华教授当初科技部的计划，3档的计划基本上伊就是甲迄个教会公布罗马尼的时代的教会公布，拢甲数位化当初迄个进前迄个大文馆迄个李英忠教授的计划，其实伊有做一部分但是无交啊，即个所在对你甲迄个教会公布的物件拢用互交啊就是迄个罗马尼的迄个部分共款伊嘛提供专门检测你用汉字、罗马尼拢会使即边我用黑因为迄个有黑伤少啊我就用黑我其他卖算，当然你嘛会当去做一寡限制啦其实我以前有一个想法，想要做啥物，就是日本时代甲战后背后的文本敢有啥物艺术的变化啊，当然背后爱真侪语料啦后来我感觉我无亏力做遐侪数位化的工课啊，最后就无，就是讲咱会当看到迄个未受到华语影响的台语艺术，甲受到华语影响的台语艺术有啥物变化无啊？战后因为背后的文本至少到1970拢有嘛这个资料算一个保障好。啊，迄个遮找着找着一寡伊就列咧下骹啊，咱列咧下骹遮有一个陈清忠伊是一个真重要的人物伊捌写过翻写过迄个 Shakespeare 的一篇戏剧用白话字写的找着伊的物件比如讲伊即边会当选伊原来有文本其实是罗马字就是白话字啊伊有即个计划有专家做汉罗啊，你嘛当并列显示，就是你看倒边正边伊迄个色，因为我要找色伊就会解释互你看到啊，伊拄仔即篇伊有甲即个文本甲影印起来所以有看到迄个 scan 的 PDF 迄个影像好，即个就是贝利文印馆
即马目前是因为李庆华教授嘛退休啊，所以伊是挂伫迄个师大的图书馆的系统吼。即个物件其实伊毋是文理伊是图即个讲来小可话斗长，2006年的时阵迄阵迄个时阵咱看到国家有真侪迄种所谓典藏啊、所谓学习的国家型计划我迄阵其实因为我伫推测第一文的时阵拄着一个问题真侪人拢会甲我讲一种我感觉咱若要推测第一，有一寡人会感觉第一无重要，所以无想要学嘛，有即种人一种就讲看无啊伊就袂学嘛佫一种人就讲我想要学啊，伊会甲你讲我想要学啊，但是我都无。我去册店都找无第一册啊，伊拢会安尼讲。我迄阵就一直想讲，阮兜迄个书架啊顶悬册橱啊顶悬，摆拢是第一册所以我是学电脑电脑因为电脑是一直会变嘛所以以前较古早的电脑册拢等意杀啊，但是第一册买来都袂等啊所以都愈来愈侪啊嘿。所以我迄阵一个想法是讲，若无我就先甲我即个物件上网一开始安尼我迄阵的想法其实是，就是迄个国家图书馆国家图书馆想讲要甲因，就是甲讲我有即个资源看因有趣味要做无因为我爱钱啊，我爱赚钱啊，我爱赚迄个因其实一开始有趣味毋过我提供资料了后我迄阵住花莲走去台北甲因报告了解因有趣味，我后来搁互因一寡资料，因都无趣味啊，是安怎？因为我毋是好野人所以我拢是迄个我会当。用到一寡册，大部分拢是影印的较早期拢是用靠影印对因来讲，影印的资料其实无收藏的价值无数位化的价值，因为数位化希望看到迄纸，就是迄种你若看迄日本时代迄个典藏，因拢就是迄纸起来都黄色的，黄花迄个要喙齿迄种纸安尼是用起来因就感觉较有迄个保存的价值嘛确实啦因为遐的物件佫显著歹去后来我就想讲，既然因无想要做，我家己来做当然一开始是写系统系统写好，当然有一寡加料就慢慢藏你看这是张列的图你看已经有11万页的台文语料藏在顶悬11万页你要想讲，你若一工会当看100页，你要看有几工才看会完100页嘛真艰苦一工嘛有真侪都是逐工嘛有人伫使用你看一工平均有6800外百点但这是图这是图等于线顶看的这是我真来点一个这是因为日本时代有出真侪台语的课本这是敢若是迄个警察系统的因迄阵写就是写亲像安尼就讲伊下骹就是日文顶悬是台语台语用汉字写，边仔用卡那去注你甲当作就是罗马字你看伊的卡那甲一般的卡那无共伊有飘声调有飘片音的记号，伊口仔片音有迄个声调符号无要紧，这大家出去慢慢看用遮侪遮侪保障我有时想讲，咱老人甲遮物件好甲数位化转做文理真侪真好的教学资源我这边讲的是讲，其实咱感觉无你卡佫会当找的物件一个是公司台，因为公司台因你知因真侪节目拢有台语字幕我会记敢若公司有人入来若是有可能这物件假使有人去做一寡较好的整理看这资料会当提供互大家安怎做使用我感觉这是一个真好的机会另外一个是讲，因为当然咱即摆广播电台开始有变化因为早期的广播电台由于战后就是广播电台因假使有留迄个录音带还是讲因迄阵节目的档案，因真侪拢是台语节目阮伫台中看到咧，就是有一个宗教的迄个天主教的迄个电台伊内底嘛有放歌戏，嘛有放布袋戏为着要传教嘛所以因其实有一寡遮物件因录音档案录音带拢有留落但是当然迄整理是大功夫阮校有一个老师有想要去整理但是嘛拄仔开始我感觉这拢是一个真有机会咱假使遮物件会当好数位化咱拢是一个真好的资源好，我的时间剩10分钟我这边讲的其他的资源就是可能我讲的物件无真完整
可能大家买当教师买当提供吼。当然我咧想讲，教师真侪在座有真侪是老师吼。咱知影即摆囡仔吼，嘛拢会上网吼。你叫伊莫上网，伊莫上网吼。所以无你卡有一寡台语的资源吼，介绍互伊去看，无你卡是好的代志吼，还是讲介会当去试迄个教部台语书店吼，去用看卖吼。比如讲你若拄着问题，你看有法度家己去解决吼，去找着即个书吼，因为咱知影教部书店嘛有声音档，嘛有迄个声音嘛吼。我这边当然列几个啊啦吼，即迄个阿华西，我想免我讲，大家拢办吼。台湾妹仔因爸爸就是周定邦老师吼，大家知影伊吼，迄个大武乐琴迄位吼，伫大文馆石头路。阿勇美国人吼，当然伊的罗马字伊是用白话字吼。伊之前我看过伊一篇迄个影片，伊就讲伊是安怎要用白话字，要用台语吼，伊有伊的一寡理由吼，当然伊用美国人的观点吼，或者无紧，或者这就是一寡影片吼，资源会当做参考。我相信这物件，互学生看是无啥物败害啦，嘛是会当互因学一寡知识。当然迄个阿华西讲的一寡议题可能会较深嘛，是讲因咧做英台迄个物件，英台迄个。就是英语甲台语吼，但是这对迄个有诶家长啦，偏向台语诶吼，感觉英语较重要。无你看这嘛袂歹吼，互因知影有这资源。好，过来要讲迄个卖奖页吼，咱讲粉丝页吼，但我这边可能列的嘛无真少啦吼，就是看到因等于讲因诶这页面拢会可能拢会做一寡图卡吼，无你看这图卡。咱要摕来做教学资源嘛是袂歹，是讲对咱家己吼要做自我学习嘛是真好吼。当然这边是做一寡图吼，互大家看一下吼。伊内底甲列出来互大家看，这是迄个花式的嘛吼。迄个这是公司台一代吼，这长得厉害吼，因为我真正用的是较古早的图吼，伊定定拢会有一寡新的图出来吼。这就用台语写吼。那会当看吼，这是迄个台湾话普仔纸吼，这是迄个粉红色小屋吼，这个买花乌吼，咱若看图大概知影，这都是迄个咱华语讲火鹤鱼嘛吼，台语安尼讲吼，伊当然都是用插图吼，迄个会用介绍一寡台语意思，这回该出2本册啊嘛，我若无记唔对吼。好，这是阿东的哩哩扣扣嘛是一个网站吼，迄个这条我以前有听过吼，伊伫讲迄廖准迄个歌厅秀的时阵吼，伊就会唱这条歌嘛吼。过来，好，这是迄个台语考基金吼，基金有伫内底吼，我知影伊有入来吼。好，迄个这段伊迄阵即个普的文，就是有几个张吼，其中一张就是讲，咱就是讲，因为咱即马真侪民间有写书写拢学袂写嘛吼，这就是伫讲这物件。好，佫有一个是迄个艺团吼，我其实趁这个机会要介绍，就是咱的网站资源内底吼，咱知影迄个爱台语吼，爱台语其实迄阵写的时阵，背后迄个艺团有斗相共真侪吼。迄个咱拄则讲的迄个找台语吼，因其实嘛需要志工吼，就讲迄个虾米吼，伊嘛是一直咧做代志吼。当然你若拄着啥物问题吼，就使用因的物件有拄着问题，帮我找台语有啥物问题，你应该欢迎，应该拢会真紧就会去处理吼。好，艺团当然伊有一寡产品吼，咱知影最近是有迄个输入法吼。我这边都真简单，讲一下我家己的使用体验嘛，因为我有甲买迄个输入法吼。伊其实输入法有分白话字的加带路的吼的版本，汉路加全路的版本吼。所以其实我若买起来装落去，伊就4个输入法互你选吼。伊的迄个体验甲咱，你若假使大家有用过迄个
华语的迄种输入法，有诶就是一直拍你吼，伊就自动甲你经理吼，就是迄种物件吼。咱即摆若用新闻的输入法吼，也是讲拍台语输入法吼，也是讲拍台文输入法，是迄个教育部的输入法吼。就是你要照拍嘛吼，你要一直拍吼，你要家己紧吼。伊这边吼，你讲我拍遮吼，咱嘛免拍声调吼，免拍数字，免拍海粉吼，伊会家己去看迄个，即个罗马里是毋是换另外一字啊吼？所以我拍遮吼，当然伊会告诉你，毋是第一个爱吼，你若看到伊伫走的第一个，你就免烦恼吼。若毋是第一个，你会当去紧吼。伊紧的迄个 key 就是拢是迄个咱罗马里袂用到的一寡，比如 QW 这物件吼。我搁拍8吼，伊其实 H 甲倒中啊吼，伊其实是无，我无说无拍 space 哦，伊家己知影讲，这是无共理啊吼，伊会分开吼，食饱是吼，伤吼，我要睇食饱伤用吼。我拍完了，发现讲，伊紧毋对啊吼，要安怎吼？要安怎真简单，我有一个方，一种就是你家己去经历吼。另外一个方法就是，我其实就是改做第五声吼，我就甲讲，我是要爱第五声的吼，结果伊就惊着啊吼。就是我搁转来加一个五吼，后壁我就无要迄落，我就一直写落去吼，食饱伤。所以你若用即个输入法拍，就即个输入拍会出来吼，就是安尼一直拍吼。我甲拍到赢的时阵，发现讲伊紧毋对吼，所以我就加第五声入去吼。迄个这是迄个罗马里的版本吼，同款我就是，但伊个输入法就是爱选另外一个输入法，就是讲你装的时阵，伊就是两种拢会藏起哩吼。但迄个汉罗甲罗马里是分开两个输入法吼。好，时间差不多，我上尾要讲的就是讲，其实咱会当享受遮侪资源吼。就是因为真侪人有拍拼吼，不管是公家资源，还是讲个人的资源吼，有的人真正就是牺牲命吼，就大大做吼，做几个档吼。慢慢做，咱都来享受吼。所以咱嘛当想，我想在座真侪人，不管咱是台语还是者吼，台语的推广者、推测者吼，还是教学的人吼，咱可能嘛会定定去网络顶悬去找资源，还是讲咱写一寡物件吼。但咱来想讲，咱若假使有机会贡献一寡物件吼，咱莫讲做啦，咱都。逐礼拜当贡献一寡吼，其实累积起来其实真惊人吼，就是迄个累积的量真大吼。当然大家咱想讲你要安怎用吼，比如讲咱用 FB 吼去做一寡物件吼，还是讲你做的物件看用啥物方式分享吼，还是讲包括迄个我拄则讲迄个吹台语吼，因其实因的计划真大吼，因就是要甲真侪书店数位化，当然需要到对的人吼，看会当参与因的团队，我感觉嘛拢真好吼。我嘛真烦恼，我有闹交吼。我其实我拄则要演讲之前，我想到迄个，我有一个网站无介绍到迄个台语新闻爱吼，新闻爱内底有足侪文本吼。但是我就是袂负责吼。当然无要紧，我到时会做吼。当然大家若有啥物嘛会当欢迎大家提供吼。好，我今日好时间控制也真好吼，我拄好讲到遮吼。今日真感谢大家。来听这场分享当然我会加 PPT 吼，我到时会转互大家吼，好，多谢大家。我希望大家看到本年教师伊所提供的敢若上夜课，你着知影看伊做偌济工课。用偌济精神点点起初会使讲是真正是安尼直做认真都有安尼累积起来像迄今仔日用安尼真清楚介绍互咱知。我想吼，可能有的人已经会晓用有的人会晓用一寡，有的人会晓用较济项有的根本就还阁袂晓的吼。我事实上我家己本人是。感觉这是足要紧，但是实在讲，我足济拢袂晓，因为我实在讲，我无学过，我自细汉到即仔嘛无学过。即摆是对逐个骹步伫后壁。虽然我伫头前咧捋吼，我咧捋的精神是因为我认为这足要紧，但是足济人无感觉要紧，所以我感觉安尼毋对，毋是因为我会晓，其实会晓的就亲像尤教授因安尼。
早就认为真要紧，啊，佮真正投入伫咧做，而且是点点认真。有资源，咱就做；无资源，伊嘛继续做，佮做好，佮较拼死。咱用热烈的掌声，对心肝底来表示感谢好。我看到大家嘴拢安尼叫啊，遮尔感谢的笑面啦吼。事实上，我相信今仔日大家上日课了，一定是足甘心的。但是甘心以后，佮较要紧是爱会晓用。爱真正用吼，我想可能大家有足侪迄个想要甲伊回应的，所以是毋是大家会使举手好无？有想要问的，有想要分享你的感觉的吼，你的感想的，我想拢会使举手讲话敢好，还是要问，还是可能后壁我搁想讲吼，可能咱可能渐渐可能会需要安排安怎，互杨教授会当搁甲大家。佮继续，因为敢若讲侪了，可能大家要去摸，可能还佫会足侪困难伫咧吼。所以我想讲将时间我放占话，举手好无？有感觉的，有感觉的举手好无？恁丽玉甲咱的班长拢有举手。好，来丽玉先吼，丽玉先。迄个馆长好，个委员教授好，有听着吼？有。因为拄则阮袁教授有上路尾手遐有讲到即个台语新闻案即个部分，迄个网页吼，迄个网站内底的资源嘛是不止啊侪。我想要请教阮袁教授吼，就是讲关于即个新闻案的司法法即个部分吼，咱即个 Ruby 的部分，咱要拍一撮汉字，一撮罗马字的即个部分，因为我知影可能今仔课程毋是即部分啦。毋过即个疑问，我足早就想要问啊，不离个就是一直拢找无机会，甲阮袁教授有一个算讲即个沟通的即个机会，毋知有法度通我讲去解说即个疑问无？因为诚侪老师伊有要出考卷的时阵，伊伫即个 Word 伊要拍字吼，有一撮汉字、一撮罗马字，包括讲有的老师伊是用白话字吼，咱是用台罗吼，所以无共款，有的是顶版汉字，有的是下骹汉字，无共款，毋知会当请阮袁教授甲咱解答一下袂？你小等一下吼，来，阮袁教授，你有听到？咱较听较互阮袁教授回应吼。咱即摆是毋是还阁先接咱的班长吼？是毋是要还是会长？我即摆嘛毋知要叫你班长啊会长。都毋是啊，即摆学生。即摆学生吼，无对啊，逐个较过等于做咱即班的班长嘛是会使啦吼。来，毋通啦，毋通吼，来，好，换你。这个拄啊，这位老师的问题无啥共啦。我是要问迄个册台语吼，拄啊，咱迄个杨教授有展示迄个用迄个叫做 regular expression 嘛，对不对？你中文叫做啥物？正规的表示式来册，就是讲来册即个字句啦吼。即个物件吼，即个物件是伫你读迄个电脑的人才会当了解。当然，伊的功能是真有。真迄个 powerful， 但是敢有讲有计划讲要用较迄个咱普通人会当了解的方法来找，好，这第二个题目吼，佫有第三个无要问的，紧诶，我紧举手。第三个，然后做伙互老师回应，有无？抑佫有问题无？无吼，无咱就先回到。拢无人感觉咱老师遮尔用心做遮尔济工课，拢无人小可回应一下吗？无人有啦，反正我拄好下。有啦，因为要赞的吼，要省时间做个调节。要省时间，毋过老师嘛需要有知影咱的反应，咱到底是真有我听无，还是足感谢老师，足感谢。你看伊用，会使讲是用规个精神。专心在做吼，伊是一个足认真的教授吼，佫足要紧的，足要紧。但是我感觉吼，佫较要紧是咱爱逐个爱真正安那应用啦，敢若听着尔吼，知影伊足用心。但是佫较要紧是爱真正会当推动落去吼。来，咱交互阮袁教授，阮袁。
多谢馆长吼，我想多谢各位回应。我真简单讲，因为迄个时间上确实就讲要讲的程度较困难啊。比如讲迄个 Ruby 的物件吼 ，Ruby 我真简单讲迄个原因是啥物吼？就讲咱知，你看迄个咱日语吼，伊有些就是用就是迄个汉字甲卡那难写嘛吼，那伊有些伫汉字顶悬会飘迄个卡那吼。就是因为伊有时一个汉字，迄个发音嘛伤过济啊吼，比咱较济吼，无比台语较少吼。一个汉字伊个发音吼，伊用迄个训用的方法。所以迄阵其实网页伫做的时阵，开始因其实如果人提议的吼，就讲因希望有一个定一个标准，会当互迄个就是会当显示就是汉字顶悬去看呐吼。所以后来靠迄个 HTML 就是迄个网页这个物件。开始了一段时间，应该是将近10档了后，这个标准有真悬吼，开始慢慢有真侪迄个浏览器，即摆浏览器拢会当用吼，不管你用 IE 也是用迄个 Chrome 吼。好，这个物件讲来，因为这要伫遮要带大家用，可能有困难啦，就是讲伊爱练习吼，基本上。咱会当以汉字做主体，就是汉字放在中吼，顶悬放罗马字吼，嘛会当罗马字放在中吼，顶悬放汉字吼，迄个字的大小咱会当调吼，但是我刚才会当讲较正吼，因为迄个进网的处理法确实有吼，伊有提供这个功能，伊等于是甲迄个网页迄个写法吼，因为咱对一般的人写起来较费气吼，就是伊会当。就是类似做迄个 macro 嘛句子吼，都是直接甲一摆甲用出来吼。因为我这边若上课会甲学生教讲安怎用吼，但是当然嘛是一个真互因试一个较短的文章吼，因为迄若要写几篇文章写起来用的时间不止啊济吼。当然伊的好处就是伊的汉字甲罗马字就是一个词一个词做伙吼，所以你若要做排版的时阵吼，Word 就是用迄个注音标识迄个功能吼。其实做会到吼，咱知一般的注音标识是汉字为主，正边放迄个注音符号嘛吼。咱会当甲迄个注音符号，迄个就是换做罗马字，而且甲放喺顶悬吼，会使。甚至你甲颠倒变吼，同款嘛是会使，就是讲伊汉字你就改做罗马字吼，伊迄个注音的所在你就写汉字吼，这嘛是会使吼，做会到吼但是我刚才会当简单甲安尼回应吼。第二迄个讲迄个 regular expression 即个代志吼，确实啦吼，因为迄个物件就是功能强吼，但伊的迄个符号对一般人来讲较歹迄落吼。咱拄则迄个，假如恁去找台语吼，比如讲安怎找遐吼，你其实你会当直接甲 copy 伊迄个 pattern 吼 ，copy 来 pattern，你去改你要用的字，你会当先安尼试吼。即个讲是毋是要用较直观的方法吼，较使用者较看起来较轻松的方式来去做查询吼，即我来甲迄个下面因讲看卖，就是迄个做台语迄个维护的人吼，我来讲看卖。其实我感觉这个建议嘛真好，因为我感觉确实，就是功能强是一回事吼，好用另外一回事，因为好用愿意用的人会较侪嘛吼。好，多谢大家的问题吼，安尼我先回答到这吼。嗨，非常多谢吼，我想今仔日。我有看到建中咧拍扑仔吼，咱刚有要做要拍扑仔一个，大家做伙拍一个扑仔好哈，谢谢。其实我想，阮严教授会使用足侪时间，用伊的专精情，替咱做足侪工课，嘛传足侪资料，但是搁较要紧的，亲像头拄咱的班长讲，爱互较侪人会晓用，可能迄个效果。较容易出来，而且即马事实上，就是大家拢足侪人反映讲，就足歹学的吼，所以就真正无法度学去吼。所以事实上，伫遮鼓励大家会当认真搁继续伫学搁较深的，这足要紧。其实有路，就亲像有咱温言教授因伫后壁做咱的老师。我想讲，恁可能若有继续要学。可能嘛会需要甲老师阁有较侪的接触，也是后壁我想恁有啥物款的需求吼，拜托会使留话，互阮通知影，后壁再过来联络。我相信绝对温言教授是大家所需要的人啦吼。但是一般呢，我想讲可能
大家先要紧是安那会晓去使用，遐内面已经有遐尼济语词语料，有足济词，有足济通用，咱安怎通来用？遮会教材其实是足济咧，但是大家足济拢会晓讲，啊，都拢无教材，拢无教材吼，教材足少，其实是有咧，但是可能咱抑阁袂晓通，迄个宝库的锁匙还袂找着，还袂去用，但是咱即马可能遮个人先会晓用内面的资料，会晓通使用，会当赶紧通教互搁较济人，互逐个人较有趣味通入来吼，所以伫遮检测。渐渐需要一直，其实这嘛是大概是会使讲是过去的经验啦。咱需要有较简单的，互大家会当容易随学的入去上无上，从这个物仔大家先扭掉咧。我想这个是足需要吼。今仔日毋知还有人要讲话无？方玉有要讲话无？有无？方玉，你莫讲我要拍开无？无拍开，你讲话我嘛无听着。袂要紧，袂要紧。我无强迫吼，我无强迫，只是我是想讲，请恁有恁的感想，还是恁的需要，还是恁的困难吼，回应还是建议。拢会当写起来，然后阮会整理吼。阮嘛有看到月春吼，伫遮我想讲，大家会当将恁的意见放落来，若有需要时阵，阮后壁才过来继续联络。咱的温源教授今仔日，我想伊足清楚，互咱知影伊偌认真，甲咱做偌济工课吼。但是要紧的，就是既然伊投入遐尼济吼。咱着爱赶紧甲学好势，联络好势，然后甲发挥好势，好毋好？好个用迄个好声，多谢咱的温源教授，伊个真甘愿将伊的资料要放伫网络，互咱大家会当下载哦吼。所以伊是真个是足无，会使讲是足慷慨，足认真为着遮工课咧推动，所以咱一定爱认真表示。大家爱赶紧联络好，这恁拢是要角，然后恁的要角毋是干那你学下就好吼，然后爱用出去，爱直继续推动。咱用热烈的掌声，多谢然后伊今日咯，咱的拜师，还佫有刘南芳老教授，伊要为咱通来做这个方面，这个老教授原来共款，甲温源共款，拢是足认真真投入。整个足投入足实在的好的教授，佫有足侪内容，请大家会记哩，一定爱赶紧的就线吼，请大家会记哩哦，会记哩吼，伫遮咱用热烈的掌声，多谢温源教授，多谢你，认真投入，多谢大家。